团的副召集人那个李玉美老师，我们教育处沈督学，还有那个蔡校长，他们2位是我们艺文领域的顾问，还有一位是涂校长，他已经退休了，以前是我们艺文领域的召集人还有我们本县各校的艺术人文领域的老师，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非常欢迎大家再度莅临麦中来参加我们艺术人文领域这个年度的研习我们今天的研习主要是针对于课纲微调做一些介绍并且在下午会有那个讲师在针对课纲微调的转化跟实践跟大家做一些分享那暑假刚开始所以这个大家来以轻松的心情来参与今天的研习我们希望大家这个能够轻松自在然后又有收获那这个我们难得这个沈督学跟蔡校长都到场来给我们指导我们也非常欢迎。那我们就再请沈督学为我们致辞讲几句话侯校长还有李讲师还有蔡校长各位老师大家早安。早。刚刚放假了今天第一天，那就要你来研习共给他拍谁？但是其实也不错了，我想一想说，让这个研习活动早一点能够举办。那大家也要出国啦，要旅游啦所以我们都提早安排比较方便因为不然国中2个礼拜又马上要上课，那可能大家又忙着上课了那今天感谢从台中市来的我们的中央团的李老师还有藤校的邱理事长他们都会来对我们这个课纲微调的部分做一个解说那其实，在我们的国中领域里面，国中阶段里面来讲，我们的艺术人文的部分是最主要目的是希望说学生能够去欣赏就是说一个鉴赏的一个美学的部分我们真的学生有时候课业那么重也接触的方面比较少所以到了高中以后几乎又更少我们在这个阶段希望能够教给学生的是一个这种鉴赏的能力跟不管他是对音乐还是对美术都能够有所接触到那像我自己小孩也是念高师大但是现在并没有从事教育工作在从事外面的一个设计部门的工作确实是很难走这个美术的部分如果真的要走专业的部分真的很难他们有些同学都是继续进研究所到其他的学校那我们也很谢谢今天我们麦兰高中提供这样的场地那谢谢我们那个动物国中的老师对，他能够联络各方面的事情让能够顺利的执行好，那我们代表教室是要谢谢各位的参加，谢谢。督学，我们接着再请我们本团顾问蔡校长来跟我们致辞。我们中央团的艺术李老师，校长，我们督学，以及各位在座的国中的艺术团的同仁，大家早安。好。因为国小跑到国中来对我来说是有点怪怪的了因为像第一次参与国中的各项的研习，就我的想法我实在很期待将来中央的走向会走向中小合并，有这个计划没有我最近有参与到教育专业部的精进计划到各县市的访视的工作也多少对这个计划了解的比较多。那当然，因为100学年度了，已经马上就要实施新的课程纲要了。如果说我们没有很快的踏进去的话，可能就实施的部分会有一些阻碍。那教育部当然，刚刚我们跟中央团的李老师也在提到的，其实
97年公告的时候，就希望就逐年的在我们的经济计划里面，或者是办理的全线的研习里面去做课纲微调的宣导。不过因为在实务的操作面上，其实真的是有一些我们面临到的困难哈，所以我们是以林县来说，我们是去年非常大力的来推哈，推的其实如果说以我们原来的规划来说，我们是去年以全面推动的方式是有4个领域，那当时是因为经费不足，所以我们没有全面把7个领域通通去做向下到学校延伸的区块，再顺便跟中央团的也算长官了哈，跟他报告一下。那其实我们规划上是今年能够在暑假里面把它全面的推完，也把这些微调的部分到学校里面去。但是教育部的重点是觉得97、98年就应该把它做完了，宣导的部分应该做完。那今年的重点要做什么？就是要做课纲微调的课程转化的部分。到底你调了之后，如何落实到课程那一块，是今年研习里面的重点哈。所以我看课程里面也有排了哈，就下午那个课程转化的部分，真的是还要麻烦各位老师多多的来思考，因为这些落实到我们的教学里面去以后，可能会跟明年度100学年度的到校辅导会有一些关联啊。以我们语文团的来说，我们会把转化之后的一些想法的东西，会把它希望我们到校辅导的时候，老师您的教学就是跟暑假的研习有关。以我们语文团的规划是这样，那艺术与人文团这边的规划应该也有他自己的规划哈。那希望能够说这样的转变，能够让我们面对100年度的统合适导的内容的时候，也有一些比较大家不要再那么忙的情况出现哈。所以也就如同刚才沈督所提到的，我们非常感谢各位能够在放暑假的第1天就来研习同时也要把不只是课纲内容的理解，还要做一个转化的思考。针对这一点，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的积极参与跟积极的思考，感谢大家，谢谢。谢谢郑校长那我们就把宝贵时间交给那个李玉美老师来跟大家做课纲微调的介绍谢谢。